学习系列：如何让学习更快 Be Fast 框架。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重点解析。你想学习新事物，而且还想学得比别人更快，对吧？无论是想学一种新语言、一项新乐器，还是为了让职涯更上一层楼而去掌握某个关键技能，其实真的有一个更聪明、更好的方法哦。今天我们就不废话，直接切入正题。我们要为大家拆解一个超级简单但威力却极度强大的框架，它绝对会彻底改变你学习任何新技能的速度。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吧。说真的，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在外面偶然听到一首歌，才刚播了前几个音符而已，轰的一下，你瞬间就被拉回了高中的那段美好时光。或者你只是闻到某种熟悉的味道，思绪就立刻飞回了小时候奶奶家的厨房里。你想想看，明明都过了这么多年，为什么那个记忆还是可以这么强烈，这么生动呢？其实啊，秘密就藏在这个超级核心的公式里：资讯加上情感等于长期记忆。那些记忆之所以会被死死锁在你的脑海里，就是因为它们跟某种非常强烈的情感绑在一起了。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常常会忽略这个关键，总觉得学习只是大脑的逻辑游戏而已，但事实上，它同样也是一场心灵跟情感的游戏哦。好，那我们今天就会按照这个清楚的路线图，一步步来解锁大脑的潜能。第一是记忆公式，再来是心态基础、行动蓝图，最后则是你的未来自我。那我们就马上进入第一部分，记忆公式。到底要怎么把这种情感与记忆的连接真正拿来解锁我们大脑的潜能嘞？其实我们只要靠一个超好记的框架就可以了。BFAST， 这是一个能让你的大脑快速又有效吸收新东西的超强蓝图。这个英文缩写的每一个字母都代表着加速学习的一个核心原则。有了这个架构，再怎么复杂的学习都能变得超级简单。我们现在就一个一个来拆解它。接下来进入第二部分，心态基础，也就是 Be Fast 这个缩写的前半段。这边的重点是内在的准备工作，总共有3个步骤。B 代表相信， E 代表运动， F 代表遗忘。这3个字母说白了，全都是在帮你的大脑做好暖身。因为相信我，如果没有先打好这层心态基础，你的大脑是根本吃不进新资讯的，后面就算用再多厉害的学习技巧，也通通不会有效。先来聊聊第一个 B， 相信。我们真的要先打破一个超大的迷思。我们常常会听到人家说，哎呀，我的记忆力真的很差，讲得好像那是什么天生治不好的缺陷一样。但真相是，这个世界上根本没有绝对好或坏的记忆力，只有没受过训练的记忆跟受过训练的记忆。记忆不是一种你天生拥有的配备，而是你去执行的动作。有一句话我觉得超级中肯，你的大脑基本上就是一台超级电脑，而它里面跑的程式就是你每天对自己说的话。你想想哦，如果你一直告诉自己我很不会记别人的名字，其实或者该说，你就是在直接对大脑下指令，叫它赶快忘记你下一个遇到的人叫什么名字。你的大脑可是无时无刻都在听你说话的，所以啦，第一步，你绝对要先相信自己做得到。再来是 E 代表运动，这听起来好像有点废话，对吧？但其实意义超深远的。我们总以为学习就是要乖乖坐着，安安静静的看书，但你知道吗？大脑最主要的工作之一就是控制我们身体的运动。当你的身体动起来的时候，哪怕只是站起来快步走一走，都会把满满的氧气跟有益物质送到大脑去。这简直是帮新想法创造了一个最完美的生长环境。所以千万要记住，身体动起来，大脑才会转起来。然后是 F， 代表遗忘。这边有一个非常贴切的经典比喻，你的大脑就像降落伞，一定要打开了才会有用。我们在接触新东西的时候，常常会觉得自己好像懂蛮多的了，心里的那个杯子已经装满了水。可是你想想，你绝对不可能把任何新的东西倒进一个早就已经满到边缘的杯子里，对吧？
这也就是大家常听到的初学者心态。为了让自己能快速学到新东西，你必须要暂时把你以为自己懂的东西先放到旁边去，把成见给抛开。当你换上这种初学者心态的时候，你其实就是在脑袋里清出了一个心理空间，让自己可以带着全新的滤镜去看事情，并且真正把那些新资讯给吸收进去。好，心态建立好了，现在我们进入第3部分，行动蓝图。我们现在要从脑袋里的准备切换到实际的行动了，也就是进入 Be Fast 框架的执行阶段。A 代表主动， S 代表状态， T 代表教导。这3个实作的核心原则将会真正开始推动你的学习引擎，让你的学习速度狂飙。我们从 A 开始看，主动。以前上学的时候，我们常常以为学习就是一件被动的事，就像坐在电影院看电影一样，傻傻的接收资讯就好。但那根本就不是大脑运作的方式啊！大脑不是靠被动消耗来学习的，它是靠主动创造来学习的。你必须整个人跳进去，去问问题，去写笔记，去把你脑中的各种想法连在一起。你必须把学习从被动接收变成主动参与才行。接下来是 S 状态，这就直接呼应到我们一开始讲的那个情感与记忆公式咯。你学习当下的情绪和生理状态真的决定了一切，因为所有的学习都是依赖状态的。我们一定都有过这种经验，读完一整页的书，结果看到最后一行才发现，哇塞，我刚刚到底看了什么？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那时候的状态超无聊、超被动的嘛，资讯根本找不到地方可以粘在你的脑袋里。所以在开始学习之前，你一定要刻意去调整自己的状态，让自己充满好奇，觉得这件事超有趣，这才是让记忆牢牢粘住的真正关键。这也带我们来到了整个框架的最高潮了。最后一个字母 T 代表教导，我必须说，这绝对是整个清单里面最强大、最犯规的学习大绝招了。简单来说，就是带着等一下我要讲给别人听的心态去学习所有的东西。你停下来想象一下哦，如果我现在跟你说，今天晚上你必须要把这个 Be Fast 框架解释给你的好朋友听，那你现在听我讲的专注度是不是会完全不一样？绝对会嘛！你会听得超认真，心里一直想，等等，这边的重点到底是什么？这些概念是怎么串起来的？因为你知道自己有责任要讲清楚。这其实就是一个超强的概念，学习2次。当你准备教人的时候，资讯进到脑袋里，你学了1次，等到你必须把它整理好讲出来的时候，你又更深地学了第2次。最后，我们来到了第4部分，你的未来自我。你要知道 Be Fast 这个框架说穿了，终究只是我们的一套工具而已。真正能让你产生改变的魔法，其实是藏在你自己的心里。这边有一个非常美的比喻哦，如果一颗鸡蛋是被外面的力量打破的，那它的生命就结束了；但如果它是被内在的力量撑破的，那就是一个新生命的开始。没错，真正的成长跟蜕变，所有伟大的事情绝对都是从里面开始的。这个 Be Fast 方法只是用来帮你把内心那股力量找出来的工具而已。在节目的最后，我想丢个问题给大家，让大家好好想一想，1年后或者是5年后，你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那个未来的你，现在正苦苦哀求你从今天就必须开始学习的那一件事，到底是什么呢？带着这个想法去解锁你的超能力吧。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重点解析，我们下次见喽。